过年跟男友见家长，他妈妈给我吃散发着腥臭味的饺子，直到男友的姐姐因饺子被殴打得遍体鳞伤找上门时，我才知那饺子里究竟是什么。我恐惧得呕吐不已，只想逃离。都跟我儿子睡过了，我看这个破鞋还有谁要？听到他妈妈如此羞辱人的话，我气得转身就走，他却拦住了我。在我一家人眼里温文尔雅的男人，终于扒掉了他的人皮面具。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我望着我面前堆得像小山一样的米饭，不知该从何下口。饭是白耀祖他妈给我盛的，今天是我们第一次见面。从他撇嘴的表情来看，我感觉得到他不太喜欢我。白耀祖是我男朋友，到了30岁，我妈好像生怕我下一秒就孤独终老了一样，周末的相亲局恨不得按秒给我安排。我爸看不过去，给我介绍了下属单位的白耀祖，相处半年多，他张罗趁着过年假期，让我跟他回去见见父母，看能不能年底就把婚事定下来。我一路跟着他从绿皮火车转乘3轮车，又坐了半天的驴车，总算到了这个山沟里。天已经半黑，他妈妈把饭都做好了，4个菜1盘饺子。刚坐下，他妈嗖的一下把唯一的一盘排骨拽到了白耀祖和他爸面前，然后拿走我面前的碗，给我盛了满满一碗不知道什么米混杂在一起的杂色米饭，又加了一个饺子扔在米饭上，就是我面前的这一碗。这一路的颠簸，我疲惫的一点也不想吃，但是他妈妈盛了这么多，这么热情，我也只好象征性地夹起饺子吃了一口。好腥，这什么馅儿？一股浓浓的腥臭味，好像是羊肉又不是。我瞄了一眼男友，他吃得正香，我也不好意思吐出来，硬着头皮整只吞了进去。哼，你倒是会吃，饺子尝尝就行了，那都是我给耀祖留的。他妈冷着脸，转头面对男友，笑的那叫一个灿烂。耀祖，你多吃点这个饺子，外面吃不到的，这馅儿可是我特意找你姐姐要的。男友妈妈一副怕我抢的样，拼命往男友碗里夹。太瘦，生不出儿子。饭吃了，他爸指了指我碗里的饭，命令我，真当我好欺负了，随手把手里的碗推给男朋友。你家儿子金贵，那就你金贵的儿子负责吃我剩下的吧。男友习惯了，顺势就端起我剩下的那碗饭。他妈妈蹭的就站了起来，人指着我就要开骂。我看到男友凌冽地瞪了他妈一眼，他妈居然些惧怕，向后缩了缩身子，坐下了。我被男友推着先去沙发休息。我妈干活干惯了，没事，我可不舍得你的手沾一点冷水。第一次上门，尽管不是很愉快，也不太好意思不帮忙捡碗。男朋友轻柔地抚摸我的手，阻止我。他爸自顾自坐在沙发上抽烟，他妈妈一个人在收拾餐桌。在我家，爸爸做菜，我和妈妈就会抢着洗碗。老爸为了不让老妈帮忙，还特意买了洗碗机。哐当，男友妈妈一个不小心盆扣在地上，我挣脱了男友，想赶紧过去帮忙。我刚站起来向前走2步，男友先一步把我拽回了怀里。啪！男友爸爸手里的不锈钢水杯脱手掷出，直直砸向他妈妈的额头。他闷哼了一声，瞬间血流如注。你干什么呀？我一时应激反应，对着男友爸爸大吼，拉着男友冲过去，手忙脚乱地想帮他妈妈止血。脏脏！耀祖，你快出去！他妈妈拽起围裙，不停地擦着流下来的血，一个劲儿把男友往外推。男友只是瞥了一眼他妈妈，就真的拉着我出去了。他爸仍旧若无其事地抽烟，他妈一只手用围裙捂着伤口，一只手捡起水杯，
清洗过后又给他爸蓄满水，战战兢兢地端了回去，仿佛刚才发生的一切只是我一个人的幻觉。家暴，这是家暴，这得报警。白耀祖，你没看到你爸打他吗？就因为不小心扣翻了盆，这么屁大点的事儿。我激动得语无伦次，在门外跳着脚转来转去。青青，你冷静点，他们有他们的相处方式。你看我妈不是也没说什么吗？男友的态度是这般无所谓。我边说边比划的手呆在了半空中，眼前这个男人在婚后无数个日子里，是不是也会对我如此施暴？而我也将在温水煮青蛙的生活里放弃反抗。他那张俊俏的脸，现在看起来狰狞可怖。清晨的村寨里虽然有点冷，但是别有一番风味。路过村口，好几个女人蹲在树下，看见我们过来，凑在一起说得眉飞色舞，然后发出哄堂大笑。我赶紧低头检查了一下今天的穿着，背带短裤加短袖，外面套着白耀祖的外套，一点也不暴露啊。应该不是说我们。男友打招呼，我乖巧地被他牵着手站在一旁。男友妈妈不知道从哪里突然窜出来，一巴掌就冲我拍了下来。他个子矮，这一巴掌结实地打在我的脖子上，瞬间火辣辣的。男友想都没想，回手就把他妈妈推倒在地。不要脸，你个小娼妇！一大早拉着耀祖的手，满世界的丢人现眼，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有男人了。你看你露着的大白腿，你还要脸不要？我被他妈打懵了，被骂的也是莫名其妙。白耀祖推完他妈头都没回，拉着我就往回走。白耀祖，我们分手，我要回家。我反应过来，在他身上又抓又咬，眼泪直流。男友不停地跟我道歉，一只手禁锢着我，一只手扣着我的行李箱。我长这么大，爸妈都不舍得打一下，我就是再嫁不出去，也不至于上赶着跑来被羞辱。正在我们闹得不可开交之时，门被一个女人大力推开，她呼天抢地地哭着跑进来，是白耀祖他姐姐。他姐姐用花纱巾包裹着头，边嚎边抬起头，露出淤青的眼圈和颧骨，左侧嘴角还隐隐渗着血，细长白皙的脖子上全是抓痕。一见到白耀祖，他就扑进了白耀祖怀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我注意到他的腿都有点瘸，不知道裤子里面又是怎样的惨状。在他的哭诉中，我得知她这一身伤居然是被她丈夫、婆婆、公公一起打的。她一边哭一边拉起衣袖，袖子里大片的青紫和边痕，还有皮肤底色印出的旧伤，触目惊心。报警！白耀祖，报警！我尖叫着，气得手都哆嗦。一家人一起打老婆，都2024年了，世界上还有这种离谱的事？这到底是个什么鬼地方？都是些什么人？在不开化的地方也是有王法的呀！你做什么了？打你！刚从外面回来的白耀祖他妈丝毫没有关心女儿的伤势，先想到居然是女儿做错事惹怒了夫家，只轻飘飘问了一句：做什么？做什么也不能家暴啊！姐姐见到他赶紧扑过来，拽着他胳膊，生怕他会跑一样。扑过来的太急，受伤的腿明显趔趄了。妈，你前几天去我那，是不是把我生杰杰的胎盘拿走了？不是说了不让你拿吗？你快还给我，那是我婆婆要给我公公和我男人吃的，快还给我！我震惊地望向白耀祖，胎盘？他妈拿人家胎盘干什么？他姐一家更奇葩，居然还要一家人分着吃了自己的胎盘，真是太恶心了！还不了了，用了。你干嘛用了？不是跟你说了别拿，别拿吗？你今天不还我，我回去会被打死的呀！妈妈，求求你，你还给我吧！姐姐着急地直晃她妈妈的胳膊，巨大的恐慌
导致他声音里的哭腔全是颤音。吃了。白耀祖他妈指了指餐桌，餐桌上孤零零躺着一盘饺子，是那盘昨晚吃剩下的饺子。怎么了？你男人吃的，你弟弟就吃不得？白养了你这么个赔钱货。你那胎盘昨天我包饺子吃了，怎么还？让你弟弟吐出来给你。我不可置信地盯着那盘饺子，他现在躺在餐桌上，似乎都在散发着恶心的腥臭味，胃里一阵翻江倒海。我再也忍不住，抱着垃圾桶呕吐起来。你看你把我女朋友气的，你赶紧滚！这是我那温文尔雅的男朋友说出来的话，他丝毫没有顾及受伤的姐姐，只是安抚着我。哼，我们家没有你这种大白天回来哭丧的女儿。还有你那个女朋友，不识抬举。他爸回来了，对被殴打的遍体鳞伤的女儿也没有一丝丝同情。这到底是个什么恶魔之家呀？真是够了！你们……我站起来想指责他们两句，又不知道从而说起，干脆走过去拉起他姐姐的手。姐，走，我领你报警去。咱们不过了，咱们不回那个魔窟去了。你看你这些伤。胃里不是感跟对眼前这个女人的同情同时砸向我，我眼泪止不住的就又流了下来。这满胳膊的鞭痕的是有多疼啊？这就是你女朋友？你要把她娶回家气死吗？爸，我求求你了，你带着弟弟跟我回去，给他们道个歉，不然我真的会被打死的。他姐大力的甩开我的手，白了我一眼，扑通一声跪在地上，央求着他们。这世界终于颠成了我不认识的样子。男友妈妈喋喋不休地骂着姐姐，男友父亲表情淡漠，男友安抚着胆汁都快吐出来的我，姐姐跪在地上苦苦哀求。这一幕刺激得我几乎窒息，无法留下来继续欣赏这出闹剧。我拿起行李冲到门口，却被白耀祖拦住。耀祖，你让他走，都跟我儿子睡过了，我看他这个破鞋还有谁要？他妈妈这会儿气势十足，站在那叉着腰睥睨我。成功了，弟，姐教你的办法管用吧？要不是我教你先睡了他爸妈指不定得跟咱家要多少彩礼呢。她怀孕了没？怀上了吧？姐姐一脸谄媚地脱口而出。爸，你看我给你省了多少彩礼钱，你看在我这么帮咱家的份上，你就跟弟弟帮我吧。我不可置信地看向我的男朋友，那天的鲜花、美食、美景和诺言，都只是他姐指导他省下彩礼的筹划。那到底什么才是真的？我以为的真爱，不过只是他们一家精心策划的陷阱。彩礼，我能要你们家多少彩礼？我爸还计划着再加1倍的嫁妆，作为我们小家的启动资金，真是可笑至极。我看了，过年过完了你就自己回去，反正她嫁过来也是要留下来的，干脆早点让你妈好好管教她。我都看过了，她那个屁股根本生不出儿子，以后你在那边还可以再找一个，给我们老白家续香火。白耀祖试图阻止他爸继续异想天开，奈何根本阻止不了。那个老不要脸的是怎么能若无其事地说出这种话？我指着白耀祖的指尖都有些颤抖。一切都是你骗我的，你还想把我骗到这个山沟里留下像你妈、你姐那样随便被家暴、被打死都没人知道吗？你够了顾青青，我骗你怎么了？你不也是自愿跟我上床的吗？我怎么可能把你留下你爸还不跟我拼命，我的工作还能保得住？我还有什么前途？真相大白，一切无非只是因为我爸爸刚好是他的上司，做了我们家的乘龙快婿，彻底弥补了他原生家庭的缺陷，前途一片大好。扯什么爱我矢志不渝，不过都是虚妄。他对他妈妈的冷漠，我就早该看透他的人品。我猛地想起那天他瞪他妈妈一眼，
他妈妈那恐惧的眼神，这家暴的元凶怕是不止一个人吧？我拉着行李挣扎着想要冲出门口，白耀祖站在那堵住我，怎么也不肯放开。他看到我的情绪已经到崩溃的顶点，声音放缓：“对不起，青青，你要走你也得等晚上有车了才能走啊，现在哪有车？去市里的车一天就一班，这么远你总不能走回去吧？我就是爬回去也与你无关。白耀祖，你放开我！”我试图挣脱他的禁锢，没有成功。白耀祖干脆冲上去，拽起跪在地上的姐姐，拎着她像拎一只狗一样，直接扔出了门外。哐的一下锁上了门。顾青青，我不会让你走的，今天谁都别想出去。我被软禁了。白耀祖他姐姐在门口疯狂地拍打着门，哀求着，哭嚎着，没有人理他。直到他嗓子嘶哑到发不出任何声音，绝望地离开了。白耀祖试图安抚我，但是完全没办法，因为只要他一开口，我就觉得他嘴巴里散发着那个饺子的腥臭味，我似乎都能看到他嘴里不断溢出的血，我胃里的胃内容物就会翻江倒海地涌上来，趴在垃圾桶上，胆汁都快吐没了。虽然人是几近虚脱，头脑却越来越清醒。我偷偷瞄清楚整个客厅的地形，寻找一切能逃跑的机会，心里也在默默计划着逃跑路线。无论有没有车，先逃离这里再说。中午，白耀祖他妈妈又热了热那盘饺子，他们一家三口吃得津津有味。我趴在沙发上，仿佛看到他们三个人在咀嚼着他姐姐的肉，我再也吐不出任何东西，只剩下干呕。哼，矫情！白耀祖他妈还不忘冷嘲热讽两句。没想到刚下午，我的机会就来了。白耀祖他姐死了。白耀祖他妈接到电话的时候，愣愣地站在那，足有1分钟，突兀的就嚎了起来。无论白耀祖怎么询问，他就是坐在地上拍着大腿的嚎，一句话也不说。还是他爸冲上来，一脚就踹在他的心口窝上。他捂着心口揉了半天，才怯懦地说出电话的内容。白耀祖他姐回去以后，因为没有要回来胎盘，他公婆及老公一起对他拳脚相向。他姐来的时候就已经是遍体鳞伤，再也扛不住这般毒打，逮到机会拼了命地逃了出去。然而他无处可去，他父母只会将他再送回来，送回来依旧是无休止的家暴。他狠心投了湖，捞上来已然没了气。他投湖的那一刻，得是多么的绝望啊！这么大的世界，竟然没有他的容身之处。男友他妈哭着说，村里有习俗，横死的不能过夜，晚上就要土葬了。男友擦着泪，就准备去姐姐家奔丧。这时他爸爸开口了，哭什么哭？哭有什么用？这个赔钱货总算做了点有用的事儿，也不枉我白养他一场。所有人都不明所以的等待他爸继续说下去，我都怀疑他爸是伤心过度，胡言乱语了。结果他爸说出了更恶心的话：耀祖，拿上斧头，跟我去他婆家要钱去。好好个姑娘，说死就死了，这事儿没有个20万我就报官，干脆把他儿子抓进去，我看他家给不给钱。他家就那一个独苗苗，正好耀祖回去再找女朋友也得有房子，这个钱就给你买房子用。一听买房子，白耀祖动摇了。他一直对我家给我的婚房不能加他的名字耿耿于怀，这个我曾经打算许以终生的男人，竟然连自己姐姐的人血馒头都吃得下。这个在我一家人眼里温文尔雅的男人，终于扒掉了他的人皮面具。他们一家人拿着趁手的工具离开了家。走之前，白耀祖还不忘给我投来安心的眼神。我终于抓住机会，找了个坚硬的小石凳，试图砸开门锁。一下、
2下、3下，指缝中开始渗出鲜血。我顾不上这些，我必须出去，我必须逃离这个魔窟，不然下一个死的不知道会不会是我。站在精神科走廊的窗子前，我望着底下来往如蚂蚁的人群。自从那次过年之行以后，我再没有睡过一个安稳觉，梦里全是白耀祖一家4口的嘴脸和那散发着腥臭味的饺子，偶尔还能梦见他姐姐浑身是水的爬向我。他问我什么要吃他的胎盘，他问我为什么不救他。我开始频繁夜半惊醒，全身冷汗，看到所有类似饺子的东西就控制不住的呕吐，头发大把大把的掉，精神日益萎靡，甚至白天也出现幻觉。爸爸唉声叹气，妈妈终日以泪洗面。那日从白耀祖家逃出来，我沿着泥泞的村路走了很久，又气又绝望。路过的好心司机看到我蹲在路旁，哭得不能自已，载了我一程。到了火车站，我哆嗦着给我爸拨通了电话。我爸急切地冲出门，守在车站等着我。一路上，我爸都没有挂断电话，听着我在电话这头又吐又哭，咒骂着白耀祖，心急如焚，没有回家。我爸直接把我送进了急诊室。我呕吐得太厉害，急性胃出血。过年过后，当白耀祖拿着一大捧玫瑰花出现在我的病房，我爸气得上去就踢了他一脚。他不敢反抗，他挣扎着冲进来，跪在我的面前，拿出一枚闪亮的戒指，胳膊上的孝带比戒指还刺眼。青青，我爸妈他们就是没文化的农民，你别跟他们一般见识，我保证咱们婚后的生活他们不会来打扰的。你嫁给我，我再也不会惹你生气了，你原谅我吧。我有钱了，我们可以买自己的房子了。我不可思议地看着他到最后都没有看清这件事情的本质，也没有清楚我失望的原因。他还拿他姐姐用命换来的钱讨好他的前程，好聚好散吧。我终究没有能力拯救他姐姐和母亲于水火，可能他们也不希望被拯救。我别过头，不想再看他一眼。他虽有不甘，碍于我爸的关节，也不好过多纠缠。出院以后，我就出现了这些毛病。医生说我这是创伤后遗症，需要心理干预。跳下去，这一切是不是就解决了？我再也不用与这无休止的梦魇纠缠了吧？我毅然推开了精神科走廊的窗子，旁边楼梯间传来的啜泣声打断了我。一个年轻的男医生蹲在楼梯间抹着泪，我鬼使神差地走过去，也蹲了下来。后来无数次我回想，这一切可能都是冥冥之中的注定。他被我打断，有点慌乱，拿着白大褂的袖子悄悄地擦眼泪，不好意思让我看见。半晌，他似乎豁出去了，也不管我会不会嘲笑他，大声地嘟囔：明明就还有希望，家属就是不肯给治疗，就因为是个女孩。女孩怎么了？女孩也是人啊！我眼睁睁看着她被拉回家了。呜，说到最后，她像个孩子似的哭了起来。我望着空荡荡的楼梯间，这个世界到底什么才是真的？那么多人比我更悲伤地活在水深火热里，我还有爱我的父母，他们竭尽所能地给我这世界上最好的，我有什么权利求死？我应该尽我所能地帮助更多身在泥淖的人。最后，我干脆跟他一起在楼梯间里放声大哭，直到楼梯间门外围上来越来越多的家属。他拉着我匆匆从楼梯跑了下去。我们互加了微信，我得知他叫靳小文，是肿瘤科的医生。从此我都称呼他靳医生。他时常找我喝咖啡吐槽，我经常精神崩溃，找他约饭，寻求他开导。一来二去，我们相处甚欢，相见恨晚。说来也怪，
那日之后，我居然渐渐的就不吐了，日子日益恢复了正常，我的精神也越来越好。我已经很久没有被梦魇所困。我妈再没给我安排过相亲，听我爸说，白耀祖工作表现优异，升了职，调到了他们直属单位，这次真正成了我爸的下属。往事不可追，我们已成过去。他虽然每次见我爸小心翼翼，我爸也没有为难过他，只是偶尔想起他生活在水深火热中的母亲和千千万万个如他母亲一般的女性，不免唏嘘不已。听说他又有了新的女朋友，也是旁系单位领导家的女儿，这一切也都与我无关了。又是一年过年时，今年过年，我既不用堵在路上，也不用奔走他乡，因为今年的过年，我订婚了。我望着站在我身边的靳医生，笔挺的西装衬托出他健硕的身材，职业习惯造就了他与稚嫩面庞不相符的严肃气质。此刻他正深情款款地向我伸出手。这一年，我们从最开始的互相安慰、互帮互助，到最后的心心相印、爱意缱绻，也不算顺利。我妈嫌他比我小3岁，怕他靠不住。他为了打动我妈，时常往我家跑。他休班不定时，有时候我不在家，他更是趁机陪我妈跳广场舞，帮我妈逛街拎包。他那个嘴甜的劲儿，加上人畜无害的外表，没几天就攻略下我妈。我妈那些老姐妹还特别喜欢围着她，跟她咨询一些病情及医学问题，这让我妈赚足了面子，满意的合不拢嘴。春节后，她父母更是带着礼物主动登门，对我话里话外赞不绝口。初次见面，他妈妈不由分说拽下手上的金镯子就套在我胳膊上，算是给我的见面礼。第一次父母见面的席间，靳医生的父亲贴心地给他母亲剥螃蟹，靳医生跟我爸讨论着近期的时事，给我爸添着酒。我妈跟他妈聊着衣服的布料花样，我提着的心缓缓放下了。一切或许是上天既定的安排，也是最好的安排。只是没想到，订婚宴席上我竟然又见到了白耀祖。他坐在我爸爸同事的那个区域，我爸是不可能通知他的，他只会是不请自来。他旁边坐着个姑娘，长得挺好看，就是有点壮硕，应该是他的新女友了吧。他女友嘟囔个脸，他见我望向他，挑衅地向我扬了扬头。我云淡风轻地别过脸。靳医生握紧我的手，我们一起将香槟灌满酒杯墙。正要敬酒的时候，白耀祖方向突然嘈杂起来，吵闹声越来越大，那片区域一片混乱。只见白耀祖低声央求着什么，他女朋友对他破口大骂：“你成了杀人犯的儿子，还想跟我在一起？你也不看看你配不配，还想让我爸帮忙？呸！你本来就只有那张脸，能勉强看看杀人犯。”四周陡然安静了下来，大家都抻长了脖子，等待吃这突如其来的大瓜。白耀祖窘迫的脸都快滴出血，硬是拦着他女朋友求着，听不清说了什么。他女朋友不管不顾，一只手薅住他的头发，竟然就这样把他拽到了一旁，大步流星地离开了。走之前还不忘踹了他一脚，嘶！我看着都疼。白耀祖见状，又跑来央求我爸。我不明所以，但是吃瓜吃得正开心，不自觉地往上凑。靳医生的父亲赶忙上前打圆场，示意我们继续敬酒。我爸迅速地把白耀祖拉出了会场。不久，我远远见到白耀祖跟霜打了茄子似的，低着头离开了。我爸回来后，好奇心驱使我忍不住继续打探，原来白耀祖家出事了。其实上次我从白耀祖他家离开以后，他一家确实趁着他姐姐的死讹了姐夫家一笔钱。白耀祖跟我分手以后，拿着这笔钱
贷款在市里买了套房子，作为结婚的敲门砖。靳医生觉得不可置信，居然有男人能吃得下自己姐姐的人血馒头。白耀祖，他就是这种人。还好我及时止损，不然而今他们一家吃的就是我的血。给儿子买了房子的白耀祖他爸更加趾高气昂了，对他妈变本加厉的非打即骂。终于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里，失手将他妈打死了。他爸本来打算草草把他妈埋了，装作他妈自己不小心从高处跌落摔死的。我震惊于这个男人的残暴，我想起初见他的样子，心中一阵胆寒。白耀祖他爸丧心病狂到大白天就赶在自家田地里埋人，刚好被上面下来进行全民小康验收的工作人员撞见。起初工作人员还仅仅是怀疑，他爸丝毫没有对他妈的尸体遮掩，硬说是摔死的。后来工作人员壮着胆子看到了他妈露在外面的胳膊上新伤旧伤密密麻麻，工作人员慌忙地报警，他爸竟恶向胆边生，跟附近的其他邻居一起围殴了这个工作人员。赶来的村支书带着几个壮汉及时解救了他，才不至于酿成更大的祸患。他大概跟当初的我一样，无法相信这个世界还有这样蛮荒的一角。很快，警察带走了他爸爸，他爸面临的将是终生监禁或者死刑。席间，警察联系白耀祖，让他作为家属赔偿受伤工作人员的巨额医药费、误工费以及精神损失费。爸也不是公安系统的，这也帮不上忙啊。他求您，不会是为了借钱吧？靳医生有点疑惑，他还是太不了解白耀祖了。他是求你，如果上面调查下来，让你帮着遮掩，不要影响他的前途吧。我太了解他了，他眼里自己的前程才是第一位的。你看他如何哄着他女朋友就知道了。我曾经在别人眼里也是如此这般罢了。我没那个权利，这对别人不公平。他还想着不要影响晋升，他想得太轻松了，那是一条人命。他这种档案，年底考核一定会被清退的，工作是保不住了。他现在回家卖房子去了，想拿钱尽量取得那个工作人员的谅解。靳医生仿佛在听天方夜谭，唏嘘不已。送走宾客，我和靳医生依偎在新房的阳台上，看着远处微红的晚霞。他轻轻扶着我的肩膀说：“这世界上坏人可真多，怎么能坏得毫无底线？我们女儿以后可要好好教育，面对不公平和勇敢说不，还要让她去学跆拳道，去学搏击。他畅想起未来，滔滔不绝，没完没了。我都困了。你又知道是女儿了，儿子怎么了？儿子也很好啊，你生的都好，但是我还是想要个女儿啊。你看啊，女儿像你。”我依偎在她的怀里，听着她的喋喋不休，沉沉地睡去。梦里，我仿佛看到了我们两个牵着一个可爱的宝宝，在夕阳的海滩上漫步，孩子银铃般的笑声在天空久久回荡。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